鱼头一带谁都白。大家好，我是鱼哥。为了进入中锋，白小纯也是有些不容易。不过白小纯的祸害体质一如往昔，在灵犀宗炼丹天天炸房子还不算，血溪宗时直接炸了人家整个山头。好在白小纯有着与生俱来的演戏本事，而且炉火纯青的马屁拍得贼溜，这使他在血溪宗如鱼得水。徐小山也不得不与他握手言和。徐长老兄弟，贩卖筑基这天，白小纯先是假意联盟夺得丹药，又是假摔死遁，把血溪宗弟子玩得团团转。你们呀，就在这大屋里慢慢玩吧，白佑还有正事要办。本人也是非常同情血溪宗弟子呀，被坑的哭都没地方哭。白小纯真棒！这边一群人还在寻找白小纯踪迹，那边白小纯已经直接炼化了所有丹药。不仅如此，这哥们儿还直接让火山爆发了。我不就是炼个丹吗？不至于吧？眼看着三峰长老要问罪于他，白小纯声泪俱下，一通说三位长老成功被他糊弄住了，不仅不责罚他，还抢着要他，给白小纯得意坏了。真是妖孽啊！好了，本期节目就先到这儿，关注点赞来一波，追漫就来找鱼哥，我们下期再见。